秒懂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日本黄桃脸牡丹鹦鹉是鹦鹉的一个品种，体长15到16厘米，嘴象牙白色，前额红色，脸颊下颌前颈粉红色，全身羽毛为黄色，初级飞羽及尾羽淡黄色，尾羽末端具红色的块斑，肤质肉粉色，雏鸟嘴黄色，前额、脸颊及胸部不具红色，待4个月换羽后才逐渐变红，整体颜色配合得十分美丽，多数以10只为一小族群。最多产的鸟类，雌雄鸟甚有家庭观念，分布于非洲安哥拉南面的干旱地区，以人工繁殖方法哺育的桃面鹦鹉十分亲近人，喜欢给人搔痒，又喜欢站在人的手、脖和头上，个性活泼，是不错的宠物。